大家好，欢迎关注我的头条号月不解瘾。铲屎官们都知道，猫咪在我们大多数人心目中的形象都是非常优雅和可爱的，然而橘猫却好像偏偏不太一样。10个橘猫9个胖，还有一个压塌炕。橘猫是猫咪中最胖的一种猫咪，但是很多人都不相信，这不有位网友就自己出来验证到底是真是假了。网友家就养了一只橘猫，非常多橘色的软软的毛，而且非常的厚，看起来非常胖。主人依然不死心，觉得橘猫应该不是胖子，只是因为毛太厚了，所以才显得很胖。于是就把橘猫剃掉了毛，看是真胖还是假胖。结果当剃完毛之后，主人看到橘猫那叫一个瞠目结舌。剃完毛之后依然没有任何的变化，原来真的不是虚胖啊。于是网友只好安慰自己是猫咪的腹肌。小编表示心疼网友3秒钟。对于这件事，各位网友怎么看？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讨论。